这一期给大家讲一下面试背后的故事。我想每个人都有很多的面试的经历。首先我简单分享一下自己一则面试经历。这个面试方呢，还真不愧是花了血本，让我从深圳飞到了北京，那往返的机票都是他负责。当然了，他让我飞去之前就了解到了，我做了一个很完整的 PPT， 而那个 PPT 是对当下的那个行业做了一个详尽的这种阐述和说明，所以呢，他非常感兴趣，电话里，所以他第二天就给我订了去北京的往返机票。但是到后来呢，就不了了之了。后来我把这个 PPT 发给业内的其他的一些专家看，他说你这个 PPT 起码值不少的钱。所以呢，其实我想说的是，这个行业里面不要被面试官所唬到，所瞎唬到，觉得他是甲方，他就很牛了。其实很多的甲方是骗子，通过面试的方式来获取一些行业内获取不到的一些内幕信息，比如说公开材料上他根本查不到相关的一些竞争对手的一些信息。所以不要盲目的去相信面试官，请大家一定要擦亮眼睛，在得到 offer 之前，一定不要轻而易举的把你所知道的最核心的东西贡献给到对方。这里再给大家揭秘一下模特面试的套路。曾经有一个朋友的亲身经历，他长得还可以，接到了一个模特经纪公司的电话，过去面试，去拍摄这个去试镜吧，应该他们叫试镜。试镜完了之后呢，第二天就来电话，他说恭喜你通过了，可以给你发 offer， 但是发 offer 之前呢，你先把这个我们昨天试镜的费用3000块钱给交了。这些套路大概都明白了吧？通过这种方式来骗钱。那还有一种呢，就是你过去了以后呢，让你拍一些什么拍穿内衣的呀，甚至全裸的呀。你知道这里面这个摄影师经常是非常色的，这里面也有套路啊。这是第二层。第三层呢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经常会找一些他们叫素人去拍照，其实素人都是挑的，长得也还可以，台风也还不错。结果拍完了以后呢，就直接给广告公司呢就送片去了，通过广告公司来赚钱。然后这个人呢，他说对不起，你不符合我们的要求，没被录用。这种情况不知道他有没有经历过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再详细看看，到底还有什么其他的一些不为人知的背后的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从业10年的 HR 小蛋，经常收到老板的需求，在面试的时候，先让他们来公司试用3天，为了节约公司成本，利用那些面试的大学生，给公司提供策划方案或者免费的劳动力。除了这样的做法，甚至连试用期都没有，直接在面试的时候给出一个测题，让你完成了测题以后等答复，过了一段时间不联系你，就当默认未录取了。这样的公司做法可能还有很多，毕业季就要到了，这样的公司还是希望广大毕业生能够避开。进入一家企业一定要谨慎，祝愿大家加入一家好企业。感谢小蛋的爆料，关注我，你知道什么内幕，或者你想知道什么内幕，留言告诉我吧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